大家好，我是100，欢迎看今天的天气播报。山图尔台风的路径有一点点变化哦，它将从南而北的贯穿通过台湾，所以各地区都要特别留意强风大雨发生的可能，而且呢，务必要做好防台准备，也要留意自身环境的安全。我们现在看到中央气象署还是持续针对除了北部海域以外的其他海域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而陆上台风警报则是新增了苗栗、南投、彰化和台中一带的地方，所以呢，意思就是台风是越来越靠近台湾过来了。那么虽然说呢，山图尔台风它在过去短短的几个小时之内移动速度真的是相当的缓慢，有一点点呈现滞留打转的现象，而且呢，在它移动的过程当中还不断的卷入这个北方带来的干冷空气，也因此它的强度是有所减弱的，从原本的强烈台风变成现在的中度台风哦。那么呢，它目前的所在位置就是在我们大约距离高雄这个100多公里